儿庐山集人，房子全部征兵完了。哦，庐山保人。正徒步行军，前往前方。你刚才拍到了，终于放。哎，两位领导慢点。走，你跟着我走，跟着我走，跟着我走。只晓得一点二十几户人、然后现在的还有好远了，这次地震呢，是2013年之后，当时那个地震是7.0级，初步判断呢是那个地震的余震，当然有关工作呢，专家还在研究。那么上次地震之后呢，该地区呢进行了抗震加固，房屋和有关的基础设施的抗震能力呢大幅提升，所以目前总的来看，灾情呢相对来讲还是较轻，但是。我们也看到，部分的房屋和基础设施有掉瓦，或者是开裂等等情况。你们要采访的话，会联系话，联系我们支队指挥中心，好吧？我刚刚发给那个老。现在初步来看呢，应该有三个方面，一个呢是要防范强余震，第二个呢是要尽快的对。房屋以及有关的重要的基础设施进行排查，因为在这种地震情况下，可能会有部分的建筑有严重的内伤，要做好人员的这个避险以及排险的工作。第三个方面呢，这个地区呢也是地质灾害的易发区，那么现在呢有这个地震的这个作用，近期呢还会下雨，所以呢要特别做好防范滑坡、滚石等这种的防范。